请掀开经本，知足天寄送的第3首，我们将经文念一遍。如来往昔修诸行，清净大愿深如海，一切佛法皆令满，甚得能知此方便。昨天我们学习到此地，只讲了一句。那么今天我们接着来看第2句，清净大愿深如海。在世出世间法里面，行与愿都不能够离开。以愿导行，以行见愿。换一句话说，愿是行的方向，是行为的引导，行为就是愿望的落实。所以在古代的中国，老人勉励年轻人要立志。人如果没有志向，这个一生当中就没有一个目标，这一生决定是空过了。人贵立志，人有志向，他一生有一个努力的目标，有一个精进的方向，非常重要。佛法亦复如是。所以佛教导弟子们要发菩提心。菩提心这个意思很深，也很难理解，所以佛更具体的教导学生要发愿发什么愿？四弘誓愿。其实四弘誓愿就是菩提心的落实四弘誓愿就是发菩提心，而四愿里面实在讲只有一愿这一愿就是众生无边誓愿度。后面3愿是帮助这一愿的落实，没有后面3愿，这一愿就不能落实。这是大愿。诸佛菩萨在因地发无量无边的誓愿，都离不开这个誓愿的范围。
所以这个4句话是一切诸佛如来共同的大愿。阿弥陀佛48愿，我们细细归纳也离不开这个4愿。观音菩萨的12愿，普贤菩萨的10大愿望，诸位想想看，都离不开这4句偈。而第一愿的真正的意义，我们一定要明白，为众生服务众生无边誓愿度，那个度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佛。他这个心量大了众生无边是指尽虚空遍法界所有一切众生，一个都不漏我们今天事做不到，但是不能没有心愿要发心为一切众生服务。这个就是发成佛之愿。佛乐意为虚空法界一切众生服务，无条件的服务，无私的服务。服务的项目也一条都不漏。佛家所讲的大圆满这个是诸佛菩萨。凡是发这样的心的人，这个人就是佛陀，就是菩萨。我们在经论当中看到，佛菩萨示现应化在一切不同的族群，不同的族类。普门品里面所说的32应，应以什么身得度，佛菩萨就示现什么身份。所以说，男女老幼，各行各业，只要真正发这个愿，那个人就是佛，就是菩萨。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身吧。佛菩萨没有一定的身相也无有定法可说就看你心量的大小你这个心量为一个国家人民服务，小菩萨；为尽虚空遍法界一切众生服务的大菩萨。可见得大菩萨小菩萨，就看你的心量大小，你服务的范围大小。佛的心量大了，我们要效法，要学习。心包太虚，量周杀戒。这个话不可以变成口头禅要落实。落实，我们心虽然做不到，我们的愿达到了，行为做不到。我们今天的
福报能力很有限，没有办法为虚空法界一切众生服务。我们的心到了，我们的愿到了，那么这也是圆满功德嘛。能力我们不断向上提升，提升一级，我们服务的范围就扩大了一层。念念为众生为佛法，佛法还是为众生。我们今天工作岗位是佛法，所以为佛法就是为众生。如果是一般，我们随便举一个例子来说，他是经商的，一切为商业，那是佛法。商业的目的何在呢？服务社会，服务人民经商不是为利益自己，是为了利益社会、利益人民，这是商人菩萨菩萨实现商人的身份。凡圣的差别就在此地，凡夫一切为自利，菩萨一切为利他。我们今天披上袈裟，我们的事业是佛法，一切为佛法，这是我们这个行业嘛。如果从事这个行业，为的是名闻利养，为自利，这是凡夫，不是菩萨。披上袈裟还是凡夫。还是搞轮回轮回心造轮回业。如果商人实现这个是菩萨实现商人，他经商谋利但是为繁荣社会、利益众生，他那个经商那是佛法，那是菩萨了，他是以菩提心他所造的是菩萨业。我的话就说到此地，其余诸位可以类推。任何一个行业，任何一个事业，只要是为人民、为社会、为众生的菩萨业菩提心、菩萨行，天天在这里研究佛经讲经说法，如果是为自利，是轮回心还是造的轮回业，与佛法不相干所以诸位要懂得，佛法不是局限在形式
用形式来看佛法，你完全看错了。以为披上袈裟，天天在念佛，哦，这个是出世间的事业。世间各行各业，男女老少，哦，他们是凡夫。我们这个眼睛有了问题了。世间男女老少，各行各业，不知道有多少菩萨在里面，我们没留意，没看出来。同样的，披上袈裟，天天握着经卷，在这里造轮回事业的人也不少啊。那么这个大愿心为人民服务，为社会服务，为一切众生服务你这个心发了。怎样把你的心愿落实？尤其要效法佛菩萨清净大愿。这清净两个字重要了如果没有清净这两个字，前面这一句如来行，你连边都沾不上怎样做到清净？要把烦恼断尽，你的愿就是清净愿，你的行就是清净行。佛说了，一切众生皆有佛性，一切众生本来成佛。这个都是华严经上说的，圆觉经上也讲本来成佛，我们现在为什么搞成这个样子？我们要把这个病根找到病根就是烦恼，就是二障经论里面所讲的二障，烦恼障、所知障，我们受这两种害烦恼障是贪嗔痴慢自私自利，这是我们清净心里头本性里头原来没有的。本性里头本来有的是无量智慧、无量德能那是本有的妄想分别执着本来没有可是现在本来有的好像都没有了，本来没有的似乎是现在太多了，所以才有第二愿了，烦恼无尽誓愿断了无尽无量无边的烦恼，要知道真心本性里头根本就不存在，
根本就没有啊！诸佛菩萨，他们跟我们差别在哪里呢？人家用真心，人家用本性，所以他没有烦恼啊，没有是非人我，没有贪嗔痴慢，没有自私自利。这是佛菩萨，这是我们自己的本来面目，我们本来也是如此。现在搞成这个样子呢，佛跟我说，我们迷了。被什么迷了呢？被自私自利迷了。以为自私自利是好事，哪里晓得这是坏事啊？不是好事啊！明白这些道理，了解事实真相的人太少了。无量寿经上佛说得好对于我们这些迷惑颠倒的众生，佛很同情，也原谅我们为什么呢？先人没有好好的教我们嘛。我们不可能是生而知之啊！我们是后知后觉，没有人教导，我们怎么会晓得这个道理？怎么会了解这个事实真相？在家里面，父母没教给我们感到很遗憾在学校的老师没教我们我们怎么会知道？我们算是很幸运的人，踏进社会之后，遇到几位善知识遇到几个明白人我们亲近他们，听他们说话，才知道有这么一种事情还有这么个道理在。细细的思维观察，我们接受这些善知识的教诲，回过头来这才发现原来真有自己的真面目，本来面目。真面目本来面目是什么样子呢？就是诸佛如来。这个自己在庆幸我26岁遇到方东美先生，他把这个讯息透露给我，告诉我，佛法不是宗教，是学问，大学问。依照佛法修学，是人生最高的享受
我被他这几句话吸引到佛门里面来，但是不是佛教。我知道佛教的经典里面有宝在世间人称为法宝我知道这里有真正有宝，有真实的智慧是人生活正确的指导这个正确指导是高度智慧的指导，圆满智慧的指导究竟智慧的指导，智慧之书方老师特别推崇《华严经》他把华严看作这个世界古往今来最高的哲学概论，最好的哲学概论他告诉我，这部书里有究竟圆满的理论，有细密周详的方法最难得的后面还带表演，善财童子53参做出来给我们看将他的理论方法完全落实在生活上，这样的哲学教科书在世界上找不到第二种我今天跟诸位在一起来学习华严，全部是生活，字字句句都落实在生活上，没有一句是空话，没有一句是废话我们才知道这真的是宝应当要认真努力来学习，为什么呢？得大利益，这个利益才是真实的，让我们在这一生当中能够过如来的生活过大菩萨的生活无论你现在过的是哪一种生活，你是从事哪一种行业，学了华严之后都变成佛菩萨的生活，都变成佛菩萨的工作那就是决定不会再为利己了利己这个念头断尽了，我们更勤奋，更努力，更奋发的对社会贡献对国家贡献，对世界贡献，对虚空法界一切众生做出贡献的这个有意义，有价值所以在这个行门里面，第一个要紧的工作，培养我们自己的德行。德行的障碍是烦恼，
烦恼断尽之后，自性里头的德能自然现前，不需要学习但是我们现在烦恼没断尽，性德没有现前，这个阶段当中，那只有学习向谁学习呢？向佛菩萨学习因为佛菩萨已经烦恼断尽性德圆满现前了。我们向佛菩萨学习，就是启发自己的性德，顺从佛菩萨的教诲，就是自信的智慧光明。所以学佛不是被佛菩萨牵着我们鼻子走，我们必须有这个认知。如果说我们被佛菩萨牵着鼻子走，佛菩萨不是好人我们自己也迷惑颠倒了。佛菩萨的言语，佛菩萨的行持，就是我们自信本具智慧德能的流露，是我们心性本具智慧德能的现象而已。所以我们看诸佛菩萨自他不二它是我们自信流露出来的样子就是自己，不是别人大乘经上常讲僧佛不二，我们都听得耳熟人人都能说僧是众生，佛是诸佛如来，是一不是二是一才不被人牵着鼻子走，二那就被人牵着走了。所以有人说是佛所说的，我为什么要听他的？这个话说的很有道理可是佛不是他，是自己如果是他，我也不服气原来是自信，是信德这个我们才服了。所以经典里面字字句句无非是启发我们自信的光明帮助我们除去性德上的障碍透出光明而已这个意思很深很广所以烦恼要不要断？要断。断烦恼确实是很难的事情难在什么地方？难在我们不了解事实真相，这难在这里所以说来说去，说到最后佛法的教学知难行易
了解事实真相太难太难啊！所以释迦牟尼佛49年讲经说法，说明事实真相。行实在太容易了，行是什么？转变境界，转凡成圣容易，可是转迷成悟啊，就难了。转凡成圣太容易了。佛家有一句比喻话说：“放下屠刀，立地成佛。”这个就是比喻转凡成圣，太容易了。屠刀是什么？屠刀是害人的东西，造业的业障啊！放下业障，不就成佛了吗？什么是业障？妄想、分别、执着。四弘誓愿第2愿里面，烦恼、见思烦恼是执着，尘沙烦恼是分别，无明烦恼是妄想。你能把这个3样东西统统放下了，不就圆满成佛了？我们在讲堂里常常勉励同修，劝导大家放下见思烦恼，就是放下一切执着。6道轮回就没有了。放下世出世间一切分别，十法界不见了。放下一切无明妄想，你就超越41个阶级，圆成佛道。真的，凡夫做佛就这么简单，就这么容易，难在放不下吗？很想放下，而偏偏就放不下。问题出在哪里？出在你知不究竟。你没有真正透彻了解事实真相，所以你迷呀。实在说，你破几分迷，开几分悟，你就放下多少，决定成正比例的。你能够破1分迷，你有1分觉悟，你就放下1分；你能够破10分迷，有10分觉悟，你一定能放下10分。所以佛家的教学重点在哪里？破迷开悟，这个是佛陀教学的重点啊！破迷开悟是智慧也。世尊讲经说法49年，22年讲般若，般若就是叫人破迷开悟啊！这个事情是真难啊！众生迷得太久了，迷得太深，迷得太广了。怎么样叫他觉悟？只有不厌其烦，天天讲啊！不但要讲，还要做给他看。
不做给他看，他听了还有疑惑。哎呀，你讲得很好，叫我放下，你还没放下。哎呀，你不放下，叫我放下，你来骗我。不但不能接受啊，越迷越深啊。所以诸佛菩萨自己放下，做样子给你看了。这看的时候，他所说的他真做到了，那大概不是假的。他要能说不能行，听的人都会打很多问号。尤其是现代人，古时候人还老实，这个问号少一点。现在人，所以讲个个精明啊，个个伶俐呀，没有老实人了，问号一大堆呀。你真正做到了，他还是一大堆问号。他怀疑你为什么要这样做法？世间人都是争名夺利，你为什么不要名利？你傻瓜了。他说佛菩萨是傻瓜，他聪明。傻瓜超越六道轮回了，聪明人都堕三恶道了。所以佛菩萨表现的高度智慧，无量的善巧方便，还要有极大的耐心，教化众生。众生对佛菩萨误会太多了。回报佛菩萨是什么呢？是怀疑，是讽刺，甚至毁谤、侮辱、陷害。佛菩萨通通接受，毫无怨言，还是认真努力，那么样慈悲爱护来教导。那是佛菩萨。绝对不会因为众生种种恶行相向，算了，不教了。这不是佛菩萨。世间的一些圣贤有这些。你像我们读这个读儒书读儒书实在讲，孔老夫子跟释迦牟尼佛比那释迦牟尼佛的确是高了一个阶层。孔老夫子教学，举一语不以三语反，孔老夫子就不愿意教了，为什么？太笨了。可是佛不是如此，佛是门中不舍一人。这是所谓是世间圣人跟出世间圣人呢，它就有差别。佛教众生呢，再愚的众生，再笨的众生，他也不嫌弃，也不舍弃。他很有耐心的去教不厌其烦的去教这是我们要能体会到，才知道佛菩萨对我们恩德之大了。我们也从这个地方真正认识了佛菩萨。在古时候，一般教学有次第，有程序的。
只有极少数，所以是天才、上根性的人，那是例外。那种人真的是一文千物。中下根性的人都要循规蹈矩，因戒得定，因定开慧，不能劣等啊！老师对于学生，他是负责任的他把教学看作他一生当中第一桩大事业来办那得行菩萨道把自己本分的工作做好，做得圆满，这个人就是菩萨。他的工作就是教学，他一定要把教学这桩事情做好，要对学生负责任要给学生做表率做榜样跟现在这个学校教学完全不相同我们读古书，读《礼记》现在你们同学们拿到的是《礼记》精华但是里面的去理是完整的内则少仪都是很完整的。那教小学从这些书籍里面你们能看到古时候这个小学是怎么教的童子7岁上学就外父父是师父要跟老师了。从前一个家庭，一个大家庭，在中国这个旧的建筑还能够看得出来，像四合院，它有内外之分妇女通常不走在外面客厅宾客来访的时候都是家里面是男子来接待里面是决定不能够进去，里面只有亲戚7岁跟着老师老师教学在什么地方？从前都是私塾，学生并不多，请一个老先生所以住西厢西席，这老师称为西席西面是客人，东面是主人，东道主嘛所以老师是家里面的贵宾上课学生都要跟老师住在一起，交给老师去教导。老师是学生的榜样，是学生的模范教的什么呢？生活教育教小孩洒扫应对怎样侍奉父母，侍奉兄长。他学了智慧，他就会孝亲了，怎样知道怎么样对待父母，怎么样对待兄弟。生活教育从小养成所以学规矩跟现代人的观念完全不一样。现在小朋友天真烂漫活活泼泼，那中国过去的小朋友规规矩矩，像小大人一样
那个天真烂漫的确是不如西方人，但是从小养成的真实智慧，养成了忠孝节义，他懂得做人，懂得帮助人，这是西方人做不到的。西方人头脑里只有功利，东方人是道义，那怎么会相同？我们今天在外国所接触到的外国人，确实见到时候彬彬有礼，不管认识不认识，在路上见面都会给你打招呼，给你笑笑的。如果我们有困难的时候，请他帮忙，1分钱没有。逢年过节了，祝福你，拿一朵玫瑰花送你，这就很高的礼物了。这外国就是这样的。中国人呢，见了面的时候不打招呼，面孔很难看。可是真有困难的时候，他真帮助你。这文化不一样所以这公共事业在这个特别是这个捐助善款在外国社会非常困难但是在中国社会的是很容易这个我们见的太多了文化背景不一样可是在这些义举方面呢，今人不如古人古人所受的教育比我们更圆满更多，懂得做人的道理，懂得人应当帮助一切人不管认识不认识，也不管恩怨，人家有困难的时候，我们就有义务帮助他，冤家对头也要帮助他他有难这是道义所以这些都是从小教导，从小养成所以中国自古以来圣贤教育受教育读书目的何在呢？绝对不是为升官发财，绝对不是想将来在社会找一个好的行业可以赚钱，不是的。中国人读书目的志在圣贤圣贤什么意思？圣贤是明理，明白做人的道理，唯有明理的人才真正能够牺牲奉献为社会为人民不明理的人自私自利明理的人心胸开阔谚语常讲量大福大那是真的生活纵然清苦，它有轻福我们常常讲的是，物质生活虽然有欠缺，精神生活充沛反过来看，现在外国许多先进国家他们在物质享受上我们非常羡慕，但是精神生活上非常可怜这两种生活哪一种重要呢？精神生活重要，因为精神生活有乐，物质生活里面没有乐，它虽然富而不乐，富而不乐就不如贫而乐
所以我们看孔夫子的学生颜回，一箪食一瓢饮，夫子对他赞叹，过那样的物质生活，如果别人是不堪其忧啊，回也不改其乐啊。颜回的生活过得很快乐，乐在哪？乐道。这个是别人所不及的啊！我们学佛，学佛就是学圣贤，读佛经就是读圣贤书啊。如果我们生活不快乐，那你这个书就白念了啊！我们在物质生活上啊是不如别人，但是我们在精神生活上比别人丰富太多太多了啊！物质生活上我们尽量节俭，节俭上乐在其中啊！我们能够节俭1分，就能够帮助社会苦难众生1分。我们如果多享受1分，那个苦难人的时候，他们得到的帮助就少了1分了。世间还是苦人多，我们要多为那些苦人去着想啊！我们力量做不到，我们这个心愿要做到啊！离开妄想分别执着，我们的愿就是清净愿啊，绝不夹杂丝毫自私自利的念头在其中啊，一丝毫都不可以夹杂。但是我们要做到这样清净，当然不容易，那是如来果地上境界。可是我们天天要有进步啊，也就是烦恼我们要年年减少啊，月月减少啊，天天减少啊。烦恼的根就是自私自利啊，只要有自己，决定就有自私自利嘛。所以佛把我见摆在一切烦恼第一条啊，见思烦恼，见烦恼里面第一条身见啊，都顾到自己这个身，把自己这个身看作第一重要，一切都为这个身，这个就错了，千错万错从这儿开始啊！佛菩萨也有这个身，佛菩萨这个身绝不是自己享受的，佛菩萨以这个身做工具，为一切众生服务的，所以他的身叫清净身我们没有天眼呐，如果有天眼，看佛菩萨的身透明的像水晶一样，一丝毫的污染都没有可是我们的身呢是黢黑的、污染的，为什么呢？有丝我们执着这个身，一切要为这个身服务，你看恰好颠倒，完全颠倒了
啊！我为别人服务，人人为我服务。啊！我为人人，人人为我啊！说的话没错，礼尚往来呀！啊，可是礼，诸位呀，礼是有报偿的啊，但是礼跟道相差远了。你看，在中国古人讲的，道、德、仁、义、礼，礼是最末的一个啊，礼尚往来。我为人人服务，人人为我服务，这是礼呀。再往高一层呢，就不是这个说法了。我为人人服务，我尽义务，义务是不需要回报的啊，不期望着人人为我。只知道我为人人，啊，绝对没有说人人为我，我才为人人，啊，那是第5层呐。第4层义呀，义是义务啊，只知道我为别人，绝不希求别人为我。啊，义再往上面，仁。人在上面呢，德了；德在上面是道啊。佛菩萨处世待人接物是道德啊，高的太多太多了，我们要效法的啊，至少我们要从提升到义。要有这个观念，我为社会大众尽义务。今天讲做义工啊，义工是我只有服务，不拿报酬的啊，这才有一点像菩萨啊。如果我们用天台6级的话来说，行仁行义相4位的菩萨啊，行道行德了，那是真正的菩萨。金刚经上教导我们，要立4相，你才能够行道行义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后半部境界又往上提升了一层，无我见，无人见，无众生见，无寿者见。金刚经前半段教我们立相后半段教我们立见的，立见是念头都没有，那真清净啊！立相还不是真的清净啊！相4位的清净，立见才是真清净。这个道理甚深甚广啊！下面用海做比喻，海是比喻深广啊。理如是，事也如是，事也深深甚广。我们学了，要能体会得到愿解如来真实义，我们要认真努力去做到。每天我们做早晚课
这个我在讲习里头讲了太多遍数了，还要讲，为什么没做到嘛？早课提醒自己，要向佛菩萨学习；晚课反省，我今天到底做了多少？学佛一定要放弃自己的妄想习气，要放弃自己的成见，顺从佛的教诲，这是真的学佛啊！经典上一字一句一集，一生都受用无穷啊！这是诸位能看到的。任何一句，任何这个四句偈，我们都学不尽啊！要紧的是要你真正认真去学习啊！一定是先断烦恼，后学法门啊！现在人学佛颠倒了啊！四弘誓愿前面两句不要了，专要后头两句啊！法门无量誓愿学，佛道无上誓愿成，他要这两句，前面度众生不要，断烦恼也不要啊！他一下就成佛了。现在这个世间呢，自己标榜他成佛成菩萨的人很多。在中国自古以来，身份一铺路马上就走，那是真的。身份铺路还不肯走假的呀！在中国历史上有例子，永明延寿大师，诸位晓得，人家知道他阿弥陀佛再来的了，再去看他老人家坐在那里往生了，走了，那是真的。布袋和尚，这是宋朝出现的他是自己告诉别人的他是弥勒菩萨化身，说完之后坐在那里也往生了，这是真的。哪有说了不走的，还妖言惑众，欺骗众生，决定是假的这个在中国例子太多了所以诸佛菩萨这个世界绝对不会暴露身份的，身份一暴露马上就走绝不迷惑众生这他的慈悲。他走了，他可以应化再来他来去自由舍身受身，就给我们穿衣服脱衣服一样，好自在现在这个社会问题是非常非常严重大家都晓得，许许多多众生听骗不听劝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呢？还是《无量寿经》上说的，他没有接受过圣贤的教诲，所以才会有这种现象产生。没有智慧，很容易迷惑
换一句话说，他的精神生活过分的贫乏了啊，稍稍有一点诱惑，他就被迷惑了，没有能力辨别真假，没有能力辨别邪正，没有能力辨别是非善恶，甚至于连利害都不能够辨别，这个才是真正的苦处啊！我们讲众生苦啊，众生有难，众生真正的苦难是没有能力辨别邪正是非善恶切身的利害。我们学了佛了，有责任去修大布施。布施是布施智慧，布施他有能力辨别啊，这个比物质布施功德不晓得大多少啊。但是今天社会，你说是哪个几十万几百万的时候去救灾，哦，人家称赞你啊，你给人家讲这经说法一文不值，谁也瞧不起你，不晓得这个布施才是真正大布施啊！百万、千万、亿万只能救人一时，他依旧是迷惑颠倒，依旧没有能力辨别邪正是非所以教学的功德是第一等的啊！诸位想想看，你从古今中外的历史上来看啊，历代不乏那些有高地位呀、大财富的人，今天谁知道啊？提起来谁尊敬啊？释迦牟尼佛天天到外面讨饭，今天举世之人提起来，哪个不尊敬啊？孔老夫子一生也是一个平民啊，生活过得很清苦啊，今天全世界听到中国孔老夫子都很尊敬啊。他做的什么呢？法布施，天天辛辛苦苦教化众生，这个功德太大太大了，决定不是财富布施能够比较的啊！所以佛在经上常讲，3000大千世界七宝布施，比不上为人设4句偈这功德。佛讲的话是真的，不是假的。4句偈能令人开悟啊！大千世界七宝布施不能令人开悟啊！4句偈的开始能令人呢断恶修善，能令人断贪嗔痴，求戒定慧世间这些名闻利养、财宝布施，只有增加人的贪嗔痴，果报没得比呀！我们要懂这个道理啊！你真正透彻了解这个道理了，你才晓得学佛依教奉行的人，前途一片光明无论现前生活再困苦，他的前途是光明他的来生
最低限度也是天上的福报。人间为什么福报好享？他的福报太大了所以至少也到天上去享天福到天上去，如果我们从感应篇里面来看的时候，多半都是做天王的欲界天王、色界天主。可是对个真正觉悟的人都不会动心的为什么呢？小福报不究竟福享尽了还要搞轮回，还要堕落，谁愿意干这个事情？最殊胜的第一等大福报，到极乐世界去做佛色界天主我们都不愿意干人间的小福我们会去沾吗？边都不会沾的一心一意求生净土，亲近诸佛如来，亲近善知识是大乐这个你们没有这种经验我在年轻时候当然也是环境的因素，家境清寒我念初中1年级念了1个学期，因为家庭环境交不起学费，就不能念书了，失学了。所以我失学很痛苦喜欢读书，对，好学以后踏进社会，我只有一个念头，亲近善知识，找这些有道德有学问的人，我追随他们但是自己有工作，所以1个星期只有利用星期天的时间我去找这些教授我对他们仰慕。我跟他们怎么认识的？写信常常写信，他就回信约我见面这么慢慢就熟了他知道我想学，所以真正有学问的人喜欢教人怕的是你不肯学真正肯学者，他一定会拨出时间来教你我跟这些有学问有德行的善知识是这样认识的尤其这些老师很好，他会给我介绍所以我就认识很多了我20几岁那个时候在台北市认识10几位教授，都是当时很有名望的所以我的时间不会空过别人年轻人有假期娱乐场所去玩去了，我的假期亲近这些善知识听听他们说话，有疑惑向他们请教长自己的见识所以这个世间呢，喜欢玩的这种我一样都不会从来没玩过所以那个时候我这些朋友同学都说我是书呆子
我也给他们说，我说我又何尝不想玩呢？没有玩的本钱呢。你们的环境比我好啊，我的环境不如你们，我现在多学一点我说我会玩，我到晚年的玩具足本钱之后就可以玩了。你们现在把本钱都玩光了所以现在这些老朋友见我的时候，你的路子走对了看到我常常在世界各地方去玩了他们不如我了我年轻的时候看得比较远，他们看得太近其实我看得更远的他没见到，我看到来生来世他们连这一生呢后半截都没有看到都耽误掉了所以佛在经上常讲，人生难得，佛法难闻，这两句话的意思非常之深，越体会感觉它的越深，意思越广，无尽的悲心这两句话里头流露出来。我们有幸遇到了，绝不能够空过。要认真努力学习，学一句，这一句要落实，要真正把它做到。做得少没关系，一定要做，不做空过了。不做你没有真正的了解，真正了解没有不肯做的这个我都曾经向张家大师请教过就是讨论呢知跟行的问题大师给我们的结论呢，知难行易你为什么做不到呢？知得不够透彻。凡是做不到的，你完全不知，不要以为知道了。哦哟，这个《华严经》我念过了，《华严经》我都会讲了，《华严经》你完全不了解，你要了解，你一定入境界。华严谁知道呢？善财童子知道。你看善财参访吉祥云比丘，他就出诸菩萨参访妙住比丘，他就是三诸菩萨；参访观世音菩萨，他就第七回向菩萨；参访到普贤菩萨，他就成佛了。这是说明行不难知难知怎么样？知就是破迷开悟这是真知。行怎么容易呢？你知道之后境界马上就转了今天大经里头都是这么告诉我们的。舍己为人，你能不能舍己？不能够舍己，你不知无知再不为自己了，不为这个身了，所有一切为社会为众生，你没做到呢？没做到，你不知你对这个道理，对这个事实真相
你一无所知，所以你做不到。你要真正了解了，还要人劝你吗？不需要啊！你完全做到了绝对不会要人劝，也绝对不会有人劝你有人劝你，是你这个知是接近开悟，还没有开悟，人家来帮助你一把，使你向上提升真正觉悟了之后，一句话都不必说了你自自然然会做，你会做得很圆满。第一关很难第一关在《华严经》里面讲，就是初信位的菩萨初信位的菩萨就舍己为人不会再为自己想，为自己想那是凡夫华严原教初信位的菩萨等于小乘里面须陀洹的地位小乘出口88品见惑断尽了也就是我们常讲的妄想分别执着，执着已经放弃一半了还有一半那是死惑见惑这个一半放弃掉，他能够舍己为人，不再为自己这个身体这个是原教初信位的菩萨刚入门那么这个虽然是没有什么大成就，说老实话，处理六道轮回还不行处理六道轮回要七信位的菩萨见思烦恼断尽。但是初信位的菩萨念佛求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真有把握，这个是西方世界无比殊胜之处有这个功夫就决定往生。好，我们今天讲到这里。